胖胖虎，贝贝跟。霸王龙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最厉害的猎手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开始打猎吧。尖利的牙齿，强健的下巴，谁也逃不掉，逃不掉。霸王龙，霸王龙，最厉害的猎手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开始打猎吧。敏锐的眼睛，灵敏的鼻子，谁也躲不开，躲不开。霸王龙，霸王龙，暴君蜥蜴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12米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前脚各有2个脚趾，哈哈哈哈哈哈。霸王龙，霸王龙，最厉害的猎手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开始打猎吧。有力的脚步，响亮的叫声，谁也溜不走，谁也溜不走，溜不走。嗨，朋友们，这里是鲨鱼宝宝医院。如果你生病了，我们会让你恢复健康。哦，吓到我了！我看到好多朋友的骨头都断了，我们立刻开始治疗吧。第一位病人，长颈鹿，请进。受伤了，请告诉我。我打架的时候弄伤了脖子。我的脖子！看起来你的脖子真的受伤了。痛啊痛，我举不起脖子了。不要勉强抬起来，我来快速检查一下。朋友们，准备好和我一起治疗病人了吗？哦，好痛！我觉得你的骨头受伤了，我们来照个 X 光吧。好的，一起数到三，一、二、三。哎呀，脖子的骨头断了，都乱了。让我们把脖子的骨头接回去吧，仔细检查大小和颜色，把它们接回去。耶，真棒！啊，上错了！哎呦，我的脖子！哎呀，对不起。专心点，专心点，先放大的那块。好的，然后是最后一块骨头。哇哈，脖子骨头接好了，你做的太棒了。现在来帮你的脖子包扎，让它能够愈合。哪种图案比较好呢？好吧，一条彩虹色的绷带。哦，治疗完成。彩虹绷带，好酷的长颈鹿啊！哦，长颈鹿，嘟噜噜嘟噜大脖子，嘟噜噜嘟噜恢复啦，嘟噜噜嘟噜治疗完成。我真的很喜欢这条彩虹绷带，谢谢你。我很高兴你喜欢长颈鹿。哎呦！你哪里受伤了？请告诉我。我飞不
起来，翅膀好痛。哦，我的翅膀！你翅膀的骨头可能受伤了。我的翅膀在颤抖，真的好痛。哦，医生，我还能再飞起来吗？别担心，我会帮助你再次飞翔的。我需要照一张 X 光片来检查你的骨头是否断了。一、二、三。哎呀，你翅膀的骨头已经用坏了，我想你可能需要动手术。手术后我还能飞吗？当然，我会帮你修好的。我要先让你睡着，这样动手术的时候就不会痛了。首先，我们要剃掉羽毛，这样我才能看清楚骨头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一起找找要放在翅膀这里的骨头。这个，进不去呢。试试更小一点的。这个太小了。哇，是跳蛇！哇哈，就是它了。接下来，我们再把它缝起来，从上到下连接相同的数字。伤口缝合完成，最后让我们把羽毛放进去，这样伤口就看不出来了。完美，肩膀手术成功了。的翅膀，嘟噜噜嘟噜在飞翔，嘟噜噜嘟噜手术完成。哇，我可以继续飞了！非常感谢大家。每天都要健健康康的哟。你哪里受伤了？请告诉我。我在大理石撞到了石头。看起来是你的腿断了。摇晃摇晃，我的腿在发抖。我这只暴龙在大理石摔倒了，好丢脸啊。哦，没事的，每个人都会犯错的，不要担心。我会快速帮你治疗。我要照一张 X 光片了。好的，准备了。没错，你的腿骨断了。让我们把断裂的骨头们拼回去。很痛吗？请坚持住。完成了。为了让骨头愈合，我会用石膏来固定你的腿。绕圈圈，包裹绷带。完成了。最后，我帮你挑了一些拐杖。你喜欢什么颜色？蓝色，我想要一个漂亮的蓝色，就像我的花纹一样。蓝色最适合我了。暴龙的嘟噜噜嘟噜腿断了，嘟噜噜嘟噜正在愈合，嘟噜噜嘟噜治疗完成。
谢谢你，你真的是最棒的。谢谢你。我很高兴大家的治疗都顺利完成了，祝大家一路平安。太感谢你了。朋友们，今天跟你们一起治疗病人真是太开心了，下次再见咯，拜拜。我们学恐龙做，哼哼哼哼。我们学恐龙做，哼哼哼哼。脑袋，长脑袋，摇啊摇啊。脚，跺跺脚，哐哐哐。尾巴，摇尾巴，刷刷刷。我们学恐龙做，耶、yeah! ！我们学恐龙做，哼哼哼哼。我们学恐龙做，哼。壮壮牙，嘎吱嘎吱，下巴，上下巴，啊啊啊，一起做，大声喊，哦吼哦吼，我们学恐龙做，耶、yeah! ，我们学恐龙做，哼哼哼哼，我们学恐龙做，哼哼哼哼。宝宝，嗨，朋友们，今天我们要做些什么有趣的活动呢？哇，你们看，有一个藏宝箱，好想知道这里面是什么呀，让我们打开看看吧。哇，有好多五颜六色的蛋，这些蛋会是谁的呢？让我们先看看这颗蛋，哇哦，好像是恐龙的蛋，头顶带有一把黄色梳子，跟鸡长得好像啊。啊哈，是四鸡龙，哇哦，你跑得真快。四鸡龙，嘟噜噜嘟噜，四鸡龙，嘟噜噜嘟噜，四鸡龙。嘟噜嘟噜，四季龙。哇哦，四季龙鲨鱼得到第一名，我就知道你可以的，恭喜你，四季龙鲨鱼。这些一定都是恐龙蛋，接下来我们该看看哪个蛋呢？哇哦，它有三个强壮且锋利的脚。朋友们，你们知道这是什么恐龙吗？答对了，是强大有力的三角龙。三角龙，嘟噜噜嘟噜，三角龙，嘟噜噜嘟噜，三角龙，嘟噜噜嘟噜，三角龙。鲨鱼宝宝变成三角龙后开始吃草了，因为三角龙是草食动物。好吃吗？接下来我们该变身成什么恐龙呢？什么恐龙的头骨又厚又硬？答对了，是铁头的肿头龙。肿头龙，嘟噜噜嘟噜，肿头龙，嘟噜噜嘟噜，肿头龙，嘟噜噜嘟噜，肿头龙。头骨好坚硬啊，
真是太神奇了。现在只剩下最后一个恐龙蛋了，会不会是一只可怕的恐龙呢？我好害怕。Roar, roar！ 是恐龙之王暴龙，大家快跑啊！暴龙，嘟噜噜嘟噜，暴龙，嘟噜噜嘟噜，暴龙，嘟噜噜嘟噜，暴龙。暴龙鲨鱼正在追赶小鱼们。四脊龙，嘟噜噜嘟噜，三角龙。嘟噜噜嘟噜，中头龙；嘟噜噜嘟噜，暴龙。鲨鱼宝宝变身成恐龙很有趣，对吧？有没有很开心啊？下次变身成更有趣的东西吧，拜拜。爱的猎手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开始打猎吧！尖利的牙齿，健壮的下巴，谁也逃不掉，逃不掉！霸王龙，霸王龙，最厉害的猎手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开始打猎吧！锐利的眼睛，灵灵的鼻子，谁也躲不开，躲不开。金蜥蜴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十二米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前脚各有两个脚趾，哈哈哈哈哈哈！霸王龙，霸王龙，最厉害的猎手，霸王龙，霸王龙，开始打猎吧，有力的脚步，响亮的叫声，谁也溜不走，谁也溜不走，溜不走。抱着蜥蜴，暴龙，暴龙，最棒猎手，暴龙，暴龙。身长十二米，个子五米，体重八吨，比两只大象还重。哐哐嗖嗖，最棒猎手，我是暴龙。抱着蜥蜴，暴龙，暴龙，最棒猎手，暴龙，暴龙。尖尖的牙齿，硬硬的下巴，亮亮的眼睛。两个前脚趾头，哐哐嗖嗖，最棒猎手，我是暴龙，我是暴龙。谁才是恐龙之王呢？是我，是我，棘龙，是我，是我，暴龙。大大的下巴，刺刺的背脊，恐龙之王就是我。你说什么？尖尖的牙齿，有力的下巴，恐龙之王就是我。我们走着瞧。棘龙与暴龙的对决。我，暴龙，是世界上最厉害的猎手。瞧瞧我这锋利的牙齿，谁也打败不了我。今天谁会变成我的午餐呢？啊哈哈哈哈！正当暴龙寻找食物的时候，一只无齿翼龙飞到了他的面前。你是最厉害的猎手。可是棘龙跟我说，他才是世界上最厉害的猎手啊！啊，什么？棘龙竟然敢这么说？没错，我可是亲眼见过棘龙有多厉害。他是捕猎高手，我看到他抓到了这么大一堆鱼。我不信，我
我要亲自去看看。嘿嘿嘿嘿嘿嘿。我就是捕猎高手吉龙，捕鱼对我来说根本就是小菜一碟。一条鱼，两条鱼，三条鱼，无齿翼龙说的什么高手，一定就是他了。喂，背上有帆的家伙，你就是自称最会打猎的吉龙吗？哼，就是我。对我说话你可要客气一点，我可是恐龙之王呢。哈哈哈哈，恐龙之王只不过会抓几条小鱼就想当恐龙之王？哈哈哈哈，给我记住了，我暴龙才是真正的恐龙之王。什么？好啊，那我们就来比一比谁更厉害。从现在开始，谁能抓到更多的鱼，谁就是真正的恐龙之王。哈，这么简单？呀呀呀！居然一条也没抓到，快给我出来！啊啊啊！救命啊！救命啊！哎，来吧。认输了吧？我才是最厉害的恐龙之王！哈哈哈哈哈哈！哦，这次不算。你每天都在水里抓鱼，但我可是第一次。有本事就跟我去树林里再比一场。如果你还能赢，我就彻底认输。哈哈，你是不可能打败我的。你们看，你们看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吉龙了！谁先跑到山上的那棵大树下，就算谁赢。怎么样？哼，比就比，谁怕谁？我一定能比你先到，等着瞧吧。听我说跑的口令，我们就同时出发，预备，跑！你这家伙怎么能跑得那么快？看看我强壮有力的腿，跑步对恐龙之王来说不过是小意思。啊！救命啊！我赢了！哈哈哈哈！我不服！第一轮的捕鱼比赛明明是我赢了，我才是恐龙之王。凭什么？你刚才明明被我甩在后面，刚刚是谁在水里伸着小短手求救的啊？我是恐龙之王，应该是我，是我，不是，我是。这样吧，谁能先抓到那只翼龙，谁就是恐龙之王，怎么样？嗯，这也太简单了，开始吧。我马上就要抓住了。做梦，我会比你先抓到。就在这时，哼，想抓住我真是太天真了。头好晕，发生了什么事？你快点承认我才是恐龙之王。不，我才是。啊，真是嘴硬。那来吧，我们再比一次。你以为我怕了吗？让你见识恐龙之王的威力。哎，这两只恐龙。天哪，这场争夺恐龙之王的对决会有结束的一天吗？暴君蜥蜴暴龙，捕鱼高手吉龙，飞行能手无齿翼龙。一二三，一二三，有三只脚，深深深的恐龙森林里住着三角龙，
有三条龙。大家大家，看到我就逃跑，头上有三只脚，尖尖的三只脚，我长得不吓人。一二三，一二三，有三只脚，三角龙。深深深的恐龙森林里，住着三角龙，有三角龙。大家大家都喜欢我，头上大荷叶边，好像皇冠一样，我真的好酷。你最棒！我的蛋宝宝去哪里了？在这里吗？在哪里吗？我的蛋宝宝去哪里了？怎么办？我的蛋宝宝呢？我的蛋宝宝原来在这里，他是小偷，他偷走的。小偷快走开，小偷快走开。唉，我不是偷蛋贼呀、啊。窃蛋贼，偷蛋龙。啊？咦？我记得我把蛋宝宝留在这里了呀，就在这棵最高的树前面，怎么不见了呢？是在这里吗？还是在那里呢？圆角龙妈妈正在找它的窝，但无论它怎么找都找不到。哇，好美呀！我的宝宝一定会和花一样漂亮，它们一定就在这附近了。会在这里吗？啊，喂，你住手，给我走开！你在这里做什么？是不是想要偷走我的蛋宝宝？你搞错了吧，这是我的窝。哼，也许他真的不是偷蛋贼。不不不对，我一定没搞错。来人啊，快来人啊，这里有一个偷蛋贼！听到圆角龙的喊声，许多恐龙陆陆续续围了过来。怎么了？发生什么事啊？谁偷我爸的蛋啊？怎么了？啊？发生什么事啦？哎呀，这个偷蛋贼趁我去喝水的时候偷走了我的蛋宝宝。啊，原来你是偷蛋贼呀、啊！哎呀，这么一看，你长得就像偷蛋贼呀、啊！哇，真不敢相信，他、是偷蛋贼，对，真的就是哦不，不是这样的，你们听我解释。哼，还有什么好解释的？你一定就是偷蛋贼。不，我不是，这些是我的蛋宝宝。哼，我真不敢相信，你居然说这是你的蛋。就在这时，双齿龙来了。双齿龙是所有恐龙里最聪明的恐龙。发生了什么事？我抓到他偷了我的蛋，但他现在居然说这些蛋是他的。不是这样的，是他突然出现在我的蛋宝宝面前，还说我是偷蛋贼。原来如此，别着急，让我好好思考一下。嗯，我有一个好办法。这里正好有十个蛋，那么你们可以各拿走五个。什么？我来分吧，我保证平均分配。哦，不，不可以，这样一来蛋宝宝会不小心弄碎的。哦，哎呀，这可怎么办？这是最好的解决方法了，因为这里正好有十颗蛋宝宝和两个恐龙妈妈，不然你们有其他好方法吗？全都给你吧。哼，还不是因为他们根本不是你的蛋宝宝。对，他说的对，肯定不是他的蛋，真是个偷蛋贼、就是他。这样清楚了，你才是真正的蛋宝宝的妈妈，因为只有你真正的在为这些蛋宝宝的安全担心。那我怎么办？我也是一位妈妈，
我也不想让我的宝宝们受伤。可是你刚才并没有表现出想要保护这些蛋的意思啊，而且时间会证明一切的。就在这个时候，恐龙宝宝从蛋壳里钻了出来。快看，他们看起来跟偷蛋龙一模一样。黄齿龙是对的啦。偷蛋龙才是真正的妈妈。看吧，我不是偷蛋贼，他们明明和我一模一样，他们就是我的宝宝啊。啊，真的对不起，但是我的蛋宝宝在哪里呢？大家怎么都在这里呀？圆角龙妈妈在哪里呀？哎，终于找到你了，你的宝宝在银杏树下破壳出来啦，快去看看吧。啊，原来是在银杏树下呀，那我先走了。啊，亲爱的宝宝，妈妈爱你们。原来偷蛋龙妈妈并没有偷走圆角龙的蛋宝宝，她就是真正的妈妈。圆角龙宝宝马上也能见到他们的妈妈咯。酷似犀牛圆角龙，机关脑袋偷蛋龙，恐龙智者山齿龙，跑步健将冷齿龙，大大脑袋肿头龙。在天空上飞呀飞，往左搜往右搜搜，我是恐龙时代无齿翼龙，耶、yeah!张开大的翅膀，耶、yeah! ！飞在天上，无齿翼龙，这边那边快快飞，天空之王无齿翼龙，嗖嗖嗖嗖无齿翼龙，嗖嗖嗖嗖无齿翼龙，嗖嗖嗖嗖无齿翼龙，天空之王无齿翼龙。展开大的翅膀、yeah! 飞在海上无齿翼龙，嗖嗖喜欢海上打猎，钓鱼之王无齿翼龙，嗖嗖嗖嗖无齿翼龙，嗖嗖嗖嗖无齿翼龙，嗖嗖嗖嗖无齿翼龙，钓鱼之王无齿翼龙。恐龙王是谁呀、是我是我吉龙，是我是我暴龙，长长的下巴、大大的脊椎、恐龙王吉龙，世上最大的肉是恐龙，哐哐哐我谁也不怕、是我是我吉龙，是我是我暴龙，硬硬的下巴，尖尖的牙齿，恐龙王暴豪龙，世上最快的肉是恐龙，哐哐哐我谁也不怕，恐龙王就是我。和我打一场，哐哐撞头，耶！砰砰砰，砰砰砰砰砰砰砰，砰砰砰砰，我是撞头大王，撞头龙，用厚厚的头骨哐哐撞脑袋，谁也谁也阻挡不了我，我是撞头大王，撞头龙，哐哐撞脑。
地摇晃梁龙来了。大个头结实的腿梁龙梁龙，跺脚哐哐跺脚哐哐哐，全身摇晃摇晃大地摇晃摇晃。大个头结实的腿梁龙梁龙，大家摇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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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大个头长尾巴梁龙梁龙，用力的摇尾巴嗖嗖嗖嗖嗖，大家大家都一起尾巴嗖嗖嗖。大个头长尾巴梁龙梁龙。小暴龙胆子很小，好多东西都能吓我一跳。草的声音和风的声音，还有那大大的黑影。小暴龙胆子很小，好多东西都能吓我一跳。等我长得又高又大，恐龙之王会是我吗？胆小的暴龙宝宝。这一天，暴龙宝宝和妈妈一起出门打猎。可是，暴龙宝宝看起来好像非常害怕。快去！啊，妈妈，我没办法，我的牙齿那么小，怎么可能咬得住比我还大的恐龙呢？我好害怕。你可以的，试试看。哼，我还以为是什么呢，原来是只小暴龙宝宝啊。我们再去别的地方吃点草吧。哎，这怎么办呢？暴龙宝宝非常胆小，即使是很小的东西也能吓他一大跳。暴龙妈妈记得，妈妈救救我！有一只好大的恐龙，它要攻击我！哎，他们只是一群鼠龙宝宝。那是迷惑龙，它虽然很大只，但却是非常温和的草食性恐龙呢。妈妈，妈妈，天上有好多可怕的恐龙啊，他们会不会用他们的翅膀把我们扇飞呀？哎，那是无齿翼龙，是一种会飞的恐龙。哎，暴龙应该是恐龙之王，我必须要训练一下我的宝宝，让他变勇敢才可以。我的宝贝，我不能永远在你的身边保护你。你是一只强壮的肉食恐龙，快去让他们看看你有多厉害。啊，不要，我不要。没有妈妈，我自己什么也做不好。宝贝，妈妈相信你，因为你可是暴龙，恐龙之王。暴龙妈妈让暴龙宝宝独自去到很远的地方。啊，海边应该没有什么可怕的东西吧？那是什么？哦，快跑啊！我居然跑了这么远。啊，原来我可以跑得这么快呀，是不是因为我有非常有力的后腿？我再来试试吧。霸王来了，快点逃命啊。他们好像很怕我呢。这次暴龙宝宝鼓起勇气
爬上了一座高山。他们说我很可怕，我猜是因为我的声音很响亮，听起来很吓人吧。但是我现在好饿呀。嗯，好棒啊。嗯，真厉害。哦，也许我该来试试捕猎。哼哼。最勇敢的暴龙宝宝，看来我的宝贝终于变勇敢了。真是勇敢的暴龙宝宝，总有一天暴龙宝宝会成为优秀的猎手。暴君蜥蜴暴龙，长长脖子腕龙，迷你身体鼠龙，庞然大物迷惑龙，飞行能手五齿翼龙。嘿哦，腕龙，Let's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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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嘿哦，腕龙，Let's go！ 好好好！我是腕龙，大块头恐龙，腕龙长脖子，巨大身体。腕龙宝宝小小的。嘿哦，腕龙，Let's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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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嘿哦，腕龙，Let's go！ 好好好！我是腕龙，大胃王，草食动物，吧嗒吧嗒，大口大口，特别能吃，全都吃了。嘿哦，腕龙 ，Let's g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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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o！ 嘿哦，腕龙 ，Let's go！ 好好好！甲龙向前，一二一二，甲龙向前，哐哐。我是甲龙，穿着盔甲，肉食恐龙暴龙，我也不怕，像钢铁一样的后背，都过来吧。盔甲恐龙，我是甲龙。甲龙向前，一二一二，甲龙向前，哐哐嗖嗖。我是甲龙，力气超大，谁也不敢和我作对，尾巴上有棒槌，用力的嗖嗖，力气大的恐龙，我是甲龙。甲龙。暴龙，爸爸爸爸爸爸暴龙，暴龙。奶奶，爸爸爸爸暴龙，奶奶，爸爸爸爸暴龙，奶奶，爸爸爸爸暴龙，暴龙。爷爷，爸爸爸爸暴龙，爷爷，爸爸爸爸暴龙，爷爷，爸爸爸爸暴龙，暴龙。大猎去爸爸爸暴龙，大猎去爸爸爸暴龙，大猎去爸爸爸暴龙。暴龙，没事了，爸爸爸爸
龙，没事了，爸爸爸暴龙，没事了，爸爸爸暴龙，暴龙，真开心，爸爸爸暴龙，真开心，爸爸爸暴龙，真开心，爸爸爸暴龙。